在接下来的几分钟，我们要跟你聊聊南极这个地方。但是呢，在开始讲南极的故事之前，我们要先跟你讲稀土材料。这种材料我们其实跟您曾经提过，它是一种极为珍贵的自然资源。它的功能呢其实很多，它可以拿来建造战斗机、建造武器，还有风力的涡轮机，甚至连电动汽车都得要依靠稀土。所以举凡的科技大国，没有一个国家不希望他们可以取得稀土资源。那这种资源哪里有呢？就是我们刚刚一开始所破题告诉您的南极，就是其中一个地方。那这一片呢，其实没有任何国家声称主权的土地。最近很莫名其妙，七个国家都抢进说南极是我的，南极是我的。那其中呢，也包括了中国。但是呢，他们真的要这个领地吗？恐怕不是。更多的大概就是要刚刚说的这个稀有资源，来达到他们的科技研发，甚至是军事研发的目的。实际上，我们来看一下图卡，这已经不是中国第一次要对南极伸手。他们早在1983年的时候。那一年的6月，他们就加入了南极条约。那加入之后的隔一年，他们就开始考察，而且呢，在1995年的时候，他们取得了协商国的地位。那一直到现在，中国其实已经至少在南极建立了4个科学考察站。那今年其实对于中国来说，有一个大关卡是在3月份的时候，中国的“十四五”。那在当时的“十四五”呢，中国就已经把南极的科研考察列进了他们的任务列表，而且在当时还很明确的说要提出开展“雪龙探极二期”建设。简而言之呢，就是要持续探勘南极。那中国方面呢，因为认定南极这个地方它的科学考察能力，一个国家综合国力的象征，就是来看这个地方的考察能力到底如何。而且中国方面其实也认为，包含美国、包含澳洲、包含俄罗斯等等，他们在极地上面的一个强国较量，可以凸显他们现在目前在南极的一个地位，甚至是世界的地位。所以呢，中国在南极的航空运输物资还有人员投送的能力方面上面还有很大的差距情况下，所以呢，怎么可能要输？至少在人力资源砸下去这件事情还是要继续拼。而且呢，就像一开始刚刚讲到的自然资源，南极呢这个地方因为过去也没怎么开发，所以其实有很多的资源呢都是被冰层覆盖。但是呢，在最近这几年的探勘之下，已经可以确定南极这个地方呢有非常丰富的矿产跟能源，其中包括了世界上已知最大煤田，你可以看到我们的图卡有5000亿吨之多。那另外呢，这边还有世界上最大的铁矿储存地区，而且这个地方甚至还有南极铁山之称，它可以供世界开发利用200年，真的堪称世界之最。最后呢，就是石油，这个地方的石油储存量呢，大约500亿甚至到1000亿桶。天然气的储存量呢是3到5兆平方公尺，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自然资源，包含矿产、包含燃料，是非常的丰富。而且这些东西都还不包含我们讨论这个地方拥有的天然资源。其实，在南极这个地方呢，它有巨大的风能，有巨大的潮汐能源，甚至还有地热可以来做探讨，以及潜在的资源是可以拿来做使用。就连水资源，这个地方都储存了人类可以用的72%的淡水，所以呢，总体来说，这个地方的资源是相当的丰富，也就不难探出到底为什么中国想要积极抢进南极这块大饼。中国第38次南极考察队第2批队员101人，随雪龙二号从上海出发，前往南极长城站等地执行科考任务。偏远的南极，天寒地冻，丰富的天然资源和战略价值却让它成为兵家必争之地。中国崛起的影响力扩及全球，当然连世界的最南端也不放过。中国第38次南极科学考察将围绕应对全球气候变化，开展大气成分、水文气象、生态环境等科学调查工作，执行南大洋、微塑料、海漂垃圾等新型的污染物监测任务。2021年11月，中国的2艘极地科学考察船“雪龙号”和“雪龙二号”分别在5号和23号展开第38次的南极考察。中国将任务目标定位成研究气候变迁、进行环保工作，同时为长城和中山2座科学考察站提供人员轮替和物资补给。可能穿越浮冰区的时候，会遇到大量的冰山和密集的浮冰。我见过最厚的浮冰大概4到5米，像这样厚的浮冰啊，不及时避让可能被卡住。破冰船在极地考察扮演的角色至关重要。中国号称花费10年自主研制的雪龙二号，长122，宽22公尺，航速12至15节，主打极地航行最重要的破冰能力。我们这条船就是现在世界上第一条
就是双向破冰的我们的极地科学考察破冰船。雪龙二号不只能以二至三节的航速，在 1.5 公尺冰厚和 0.2 公尺积雪的环境中连续破冰航行，还可以双向破冰，必要时用船尾倒车退出冰区。双龙探极这个事情是整个国家的这个南极考察实力的增强和所有从事南极考察工作人的这个共同的愿望。为了解决领土问题，包含美苏在内等12国于1959年签署南极条约，暂时搁置争议，将南极视为全人类的共同财产。中国在1983年加入，虽然起步较晚，不过中国急起直追，除了广设研究站，也多次进行探勘考察。2017年，中国国家海洋局更发布《中国的南极事业白皮书》。中国进军南极的野心势必会持续扩张。Nearly all scientists agree that ice is being lost from the western part of Antarctica. And if you look over here, you can see there's patches of green. We're here to study the effect of the iceberg on the ocean ecosystem around South Georgia. 各国在南极主张科学研究，内心想的恐怕还是自然资源。南极大陆的冰层蕴藏世界上70%的淡水资源，铁矿可供全世界使用200年，煤炭储藏量多达5000亿吨，可观的资源还有约3至5兆立方公尺的天然气，以及约500至1000亿桶的石油储量。虽然南极环境协议禁止各国开采，可是大国的权力游戏已经在地球的另一端上演。We are well aware that we are in a great power competition environment, and the Arctic is one piece of that. Great power competition, talking principally about Russia, but also China. Russia and China are two of our great powers that are.随着冰山融化，航道开通，各国进军北极，不仅开采天然资源，具备战略价值的地理位置，也让各国的军事蠢蠢欲动。We have concerns about some of the increased military activities in the Arctic. That increases the dangers or prospects of.Accidents, miscalculations. 不止美国潜艇出没，俄罗斯更主张北极的合法领土，还建设军事基地，可供战略轰炸机起降，附近部署火箭发射车。北极海也有俄国军舰航行，中国也借着“一带一路”的名义，将触手伸向北极，号称要打造冰上丝路。各国以科学之名在南极从事各种探勘研究，可是心里恐怕盘算的是丰富的天然资源。如今有北极的前车之鉴，难保未来各国不会打破南极的权力平衡。三立新闻徐廷伟报道。